莉莉亚集合了一大波怪兽，这一次他们又要搞破坏了。我是杰德，我可不会让他们如愿的。我许愿让贝利亚和怪兽们倒霉倒霉。小伙伴们，希望坏蛋贝利亚倒霉的可以评论贝利亚倒大霉。第一天，贝利亚带着一群怪兽小弟，他们扛着威力巨大的宇宙炸弹，喊着要去教训赛罗，用这个厉害的炸弹破坏光之国的一切。奥特曼们，我们怪兽军团来了，你们就等着被炸上天吧。什么情况？贝利亚的怪兽小队被炸上天了。原来是其中有一颗炸弹是伪劣产品，质量不过关，在半道上就爆炸了。这还没有见到赛罗嘞，就全部趴在地上嗝屁了。哎，这也太悲催了吧。哈哈哈哈，笑死我了，太赞了，我真想送他十万个赞。第二天，贝利亚开着车拉着他的怪兽小弟，今天他们倾巢出动，因为他们知道了一个天大的好消息，赛罗一个人去海边度假，他落单了。等我们找到落单的赛罗，利用银舵的优势把赛罗打倒，然后把他埋在沙滩里，哈哈。车子刚开出来没多远，就被小赛罗拦住了去路。听说你们这群坏家伙要去偷袭我的赛罗爸爸，就凭你们这些家伙，连我都打不过，也想偷袭我爸爸？小赛罗直接腾空而起，对着怪兽们就是一顿溜溜球。贝利亚的车被砍翻了，怪兽们躺全都趴在地上没气了。托雷基亚这时又跑了出来。小赛罗，你怎么这么厉害啊？给你一朵大红花奖励一下嘛。为什么现在连小奥特曼都这么厉害呀？老大老大，我有一个方法，我们把奥特曼的丑照发出来，只要大家举得难看，大家就不会给他光了，我们就能轻松打败他们了。你真是太聪明了，来奖励你一拳。这么好的主意还不赶紧上图片。我列站在光辉风人身上，我列站在西施对美女唱，我列站初心的恶法，我列成在北城长城无恙。哈哈哈，小赛罗好好享受吧。你们给我住手，只要你们放了小赛罗，本大爷来替他挨打。呀，我还没有打过黑暗皇帝呢，一定很爽吧。使劲啊，没吃饭啊，我一点也不疼。小赛罗你快走，我真的一点也不疼。嘿嘿，小迪迦，你就好好享受电击吧。臭虫们，放了小迪迦，本大爷来享受电击。哟，电击贝利亚一定很有趣啊，来来来。没用啊，完全没有用啊，小迪迦你快走，本大爷完全没事。怎么办小朋友们，贝利亚为了救我们自己伤成这个样子，但是他又不想让我们看到他这个样子，他真的变好了呀。贝利亚我给你光，我也给你光。小朋友们，我们把贝利亚的照片发出来，如果大家觉得他帅，他就能很快恢复了。在吹半生太寂寥，欢乐让人断肠，离我天涯各一方，我记着你的月光，泪却湿了眼眶，往事随风苍苍苍。妈妈，我们什么时候才能去休息啊？妈妈也不知道，你们偷偷放松下吧。嘿，你们在说什么悄悄话呢？不许偷懒，别让我逮到你们偷懒，我可不会手下留情。赛罗快点走，我还要去巡视还有没有人偷懒。听到没有？走快点。我没力气了。啊，哎呦喂，我的老腰哎。赛罗，你竟然敢把我摔地上，皮痒了想被打一顿是吧？我成全你，赶快起来继续搬，快起来。你难道还在尝试恢复光明吗？除非现在有巨大的光之能量在聚集，你才能脱离我的黑暗，不然你不可能打败我。乖乖成为我永远的手下吧。没有不可能，我会永远相信光明，光明最终一定会打败邪恶。在吹半生太寂寥，花落让人断肠，离我天涯各一方，我追着你的月光，泪却湿了眼眶，往事随风苍苍苍。奥特曼放假干苦力。咦，不是放假了吗？怎么还有那么多人干活？你们快看，那不是赛罗吗？他怎么会在那里干活？赛兔子，你给我好好的卖力搬，你是没吃饭吗？怎么走路晃晃悠悠的？看看那边的格力乔和卡蜜拉，还有上面的小赛罗和你兄弟的小迪迦，
再看看你的这些奥特兄弟们，如果你不想他们饿肚子，那你就给我好好的搬，不然我饭都不给他们一口吃，连水都不让他们喝一滴。贝利亚真是太残暴了，可是我实在是走不动了。好你个赛兔子，我看你是皮痒了，竟敢当着我的面偷懒，看我今天不狠狠地揍你一顿。贝利亚，我跟你拼了。可恶，你还敢还手，我让你还手，我让你反抗，我让你不听话，真是气死我了。你这个不自量力的赛兔子，还敢跟我较劲，你给我飞远一点吧。你没有光的赛罗让贝利亚欺负得太惨了，地球上的小伙伴们都快看不下去了。赛罗一直都在守护我们，我们一起来为赛罗加油吧。赛罗加油，赛罗加油，赛罗加油，赛罗加油。小赛罗别发呆了，这个怪兽太强大了，俺老孙自己降服不了他，你快回家喊你爸爸来帮我。爸说那你自己小心啊，千万别被怪兽打趴下了，我去去就来。爸爸不好了，出事了，你快别睡觉了。我和大圣在路上碰见了一个满嘴獠牙的怪兽，大圣正在和他打斗呢，你快去帮帮他吧。儿子，爸爸知道你着急救大圣，但你别扛着我啊，爸爸不睡了，你赶快放我下来。爸爸，我们到了，前面就是那个怪兽。小毒液怪兽，乖乖束手就擒吧，我还能留你一条小命。赛兔子，你好大的口气呀，我倒要看看你这只只会耍帅的兔子有什么真本事，接招吧。赛罗大侠饶了我吧，我再也不敢做坏事了。大圣快醒醒啊。爸爸，我有办法救大圣，只要我把大圣的美照发出来，大家看了都说好看的话，大圣感受到大家的爱就会苏醒的。何を着てもかっこいい。赛罗师傅，不好了，你徒弟泽塔不知道发了什么疯，在地球上到处搞破坏，你快去看看吧。什么？这个半吊子肯定又皮痒了，让我去好好教训他。说完赛罗就跑向自己拉风的摩托车，加大油门找泽塔去了。赛罗很生气，后果很严重。哈哈，我新学的技能太厉害了，现在地球上已经没有人是我的对手了，我还要去毁灭光之国。泽塔，你这家伙怎么回事？为什么要破坏地球还袭击人类？你是谁？还想当我的师父？你有这个资格吗？泽塔，听我命令，赶紧用我新教你的技能攻击赛罗。原来泽塔是被这个外星怪兽控制了，收到命令的泽塔立刻对赛罗发起了攻击，赛罗瞬间就被弹飞了出去。泽塔这技能太强了，赛罗居然被徒弟打败了。赛罗加油啊。大王，我已经按您的吩咐打败了赛罗，接下来还有什么任务请指示。干得好，你现在马上把奥特战士的丑照发出去，只要大家不给他们光，他们就会越来越虚弱，我就可以把他们一网打尽了。就像阳光穿过黑夜，黎明悄悄划过天边，谁的声音穿梭轮回间，未来的路就在脚下，不要悲伤，不要害怕，充满信心期盼着明天。赛罗，你不是很厉害吗？现在相信光的人少了，你就变得这么弱了吗？不好了，毒液大王，小赛罗带着小奥特曼们踩着冰桥，气势汹汹的把我们的怪兽大军都打败了。你们马上要大难临头了，是小奥特曼们收集了足够的光来救我了，识相的话赶紧放了我。小伙伴们跟我冲啊，我们现在充满了光之能量，等下我们要一拳一个小怪兽，我们一起救出我爸爸。可恶，赶紧去给我拦着他们，我现在就要把他们的丑照发出来，让大家都讨厌他们，他们没有了光，我一个人就能把他们都打败。心里种下一颗种子，哒啦滴哒啦，它能实现小小愿望，有神奇魔法，听说每个小孩都想要得到它，准备好了，哦呦，一起探索吧。这颗种子在我心里快要发芽啦，每天我都为了它而更加努力呀。爸爸妈妈说每个梦想都伟大，
兄弟姐妹一起冲呀冲呀！这天，小赛罗高兴地去游乐园玩，正在路上走着，突然一个巨大的汉堡朝着小赛罗跑了过来，吓坏的小赛罗撒腿就跑，大汉堡在后面一直追，怎么都甩不掉。可是前面又出现一座巨大的冰墙，挡住了小赛罗的去路，这下糟糕了。小赛罗，你看看我是谁，现在谁也救不了你，因为他们都不相信光了。贝利亚，你好好看看我是谁，你的阴谋我早就看透了，今天我就好好教训教训你。贝利亚看到自己的阴谋被赛罗识破了，马上使用黑暗之力召唤出黑暗军团。赛罗，你就算再强大也打不过我的黑暗军团。赛罗全身聚满了光之能量，变成了闪耀机甲形态。来得正好，今天我就要一起消灭你们这群怪兽。赛罗怎么会这么强大，竟然连我的黑暗军团都打不过他。相信光的小伙伴，你们不准再说赛罗的照片帅，这样我才能恢复黑暗打败赛罗。我列穿在边红松人生上，我列穿在西施对美女唱，我列穿在那初心的恶法，我列穿在北城长城无恙。小赛罗，爸爸打怪兽去了，你自己在家别乱跑，爸爸回来了带你去游乐园玩。由于赛罗去打怪兽去了，小赛罗一个人在家没有老爸的陪伴，他好孤独，只能拿着爸爸送给他的玩具熊玩，玩腻了就自己练习奥特拳法。爸爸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小赛罗白天过得很充实很开心，但到了晚上一个人孤零零地坐在那里，忽然他想起了师傅，虽然雷欧训练起来很严格，小赛罗此时却很想念他。要是师傅在身边陪我再训练一次也是好的呀。小赛罗还有一台赛罗爸爸送的望远镜，通过望远镜看到了大海，这时小赛罗又想到了父亲赛罗，小赛罗好难过。赛罗爸爸说好了要带我去游乐园玩的。想到这里，小赛罗不由得哭了起来。小赛罗不要哭，我们给你很多的光之能量，你要开心哦。突然赛罗从天而降，不对，是从天上掉了下来。小赛罗连忙跑过去查看，爸爸出去的时候还是好好的，现在却变成了这个样子。爸爸爸爸你怎么了？我不哭了，你快起来啊。原来赛罗打完怪兽把能量都用尽了，靠着坚强的意志才飞了回来。这时虚弱的赛罗对着小赛罗说道，小赛罗很担心，爸爸打怪兽把能量都用完了，你赶紧把爸爸手机里我们光明奥特曼的相片发出来，如果大家都传递光之能量的话，我就能恢复过来。长夜独自慢慢铺苍茫，此生已过半，昨日已负着青山，望穿这世间的尘缘。我现在就带你回去见贝利亚大人，你这个废物带着这么多怪兽都没有打败赛罗，等下就看贝利亚大人怎么收拾你。黑暗扎基，你这废物怎么还有脸回怪兽基地？贝老大，你有所不知，现在好多人送给赛罗光，我们100个怪兽都不是他的对手，我还有视频你看。黑暗扎基，我太感谢你，这次带来这么多怪兽让我打着玩。赛罗，你连我一个都打不过，还敢说打倒我们所有怪兽，你可真会吹牛皮啊。吹牛皮的赛罗，你来啊，来打我啊。这可是你说的，你别后悔，今天就让你们见识见识小伙伴送给了我多少光，看看你们所有怪兽能不能吃我一个劲。就这点能耐也敢来光之国捣乱？这怎么可能，赛罗有点强过头了吧，他是从哪里找到这么多的光？你们这群笨蛋还不赶紧想办法。贝利亚大人，我有办法，赛罗不是长得帅吗？但是他肯定有丑照片，咱们给他发出来让大家讨厌他，只要大家讨厌他，大家就不会给他传送光了。还是黑暗欧不聪明，你们愣着干啥，赶紧发赛罗丑照啊。自吹半生太寂寥，段落让人断肠，离我天涯各一方，我追着你的月光，泪却湿了眼眶，往事随风藏冷忘。小贝利亚，杰德哥哥，我把我爸爸赛罗给抓过来一起玩了。臭小子赶紧放我。好嘞爸爸，你先下来等我，我去开门。不好，院子里好大的黑暗能量，到底出什么事了？呀嘿，贝利亚，你居然想做回光明奥特曼，你得问下我答应不答应，今天就让你尝尝背叛我们怪兽军团的下场。黑暗扎基，你放了我的两个儿子吧，我随便你怎么处置，
但求你别伤害杰德和小贝利亚。爸爸，我们是不会抛下你的，只要有人给我们足够的光，我们就可以逃脱了。哼，黑暗扎基，你别得意，等赛罗叔叔来了，一定可以把你们全部抓到怪兽监狱里面去。哦，原来你们等赛罗救你们啊！现在没人相信光了，你们的赛罗哥哥也没有什么能量了，他拿什么救你？老爹，我先把你带走，我们再想办法救小贝利亚吧。小赛罗，对不起，爸爸现在的光之能量太弱了，没办法救你朋友了。但是你先把我松绑啊，你绑着我也太难受了。好嘞，老爸，我现在就给你松绑，你得赶紧想办法去救小贝利亚他们。目前只有一个办法，你给我照片拿出来，大家如果还愿意给我光，那我就能提升能量去救他们了。爱你不生的幻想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的只挂指望，不肯哭一场，爱你来自于蛮荒，你生不见谁的光，你将造你的城邦，在废墟之上，肩膀去啊，你最卑微的梦，战吧战啊，你最不高的梦，直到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。